天跟大家说一个故事，这是发生在明朝。当时啊，南京水西门大街那有座豆腐房，卖豆腐的。这豆腐房出了一位神童，叫谢晋，谢鸿逵。今天我跟大家说他的故事。谢晋聪明用功，不到七岁便能开笔做文章，出口成诗，那是多大的学问。可大家都知道，这小孩子往往是越聪明越有主见，越有知识越有看法，越有实力胆子越大，艺高人胆大。谢晋就这么回事。那一年谢晋九岁，腊月28准备要过春节了，家里头要出去买副对联。谢晋说了，哎，别买了，我能写。可写什么好呢？要写我不写那太俗的。想着想着，谢晋出了门了。哎，正巧那对面呢，是曹丞相府的后花园。这位丞相好养竹子，一片青竹茂盛，长得挺高的，打墙外边往里头这么一看，好漂亮。谢晋看了出神，哎，有了灵感了，回到屋里提笔就写。这上联写的是门对千棵竹，下联对的是家藏万卷书，横批大块文章。写好了，谢晋拿在手上，越看越满意，就把它刷了刷浆糊，粘在墙上。可谁没想到这副对子闯了大祸了。怎么回事呢？那一天刚好碰到曹丞相下朝回家。这丞相啊，是南书房御老师，教皇帝念书啊，多大的学问。平时就爱瞧瞧匾额，看看对子，今天也不例外，让管家曹安把轿帘给掀起来，他四处看看。这看着看着，哟，老远就瞧见豆腐房了。这丞相猛然想起几年前豆腐房贴的一副对子，那真的是太可笑了。那上联写的是生意兴隆通四海，下联对的是财源茂盛，打三枪，多可笑的对子，给人耍了都不知道。一看，哟，今年这么早就贴上了，准不妨闹什么笑话。曹安，去看看。这轿子就到豆腐房了。丞相一看上联，门对千棵竹，哎，好。再看下联，家藏万卷书，啊，胡说，这豆腐房啊，怎么敢说家藏万卷书呢？我这么大个丞相府都没敢说家藏万卷书，一个小小豆腐房怎敢夸口。这丞相再看那横批呀，就更火了，大块文章。哎，你是豆腐房吗？哪敢说大块文章的啊，你大块豆腐还差不多。这丞相越想越生气呀，想叫人把对子撕了，又怕被说以大欺小以官欺民，这可怎么办呢？行，他不是门对千棵竹吗？我就让他无竹可对。曹安，你到后花园去，把那竹子给我削去半截来，直到墙外边看不见一棵为止。快去！这曹安呢，就到后花园去削竹子了。削完了竹子，又让豆腐房去看了看，又回来。爷，豆腐房那对子撕了，嘿，还没呢。啊，怎么还没呢？爷，豆腐房那对子长出一块了。啊，胡说，那对子是死的，哪能往外长啊？哎呦，可不是嘛，那从5言的变6言了。
六言，什么词儿呢？嘿，好听。那上联写的是“门对迁科竹”，短；下联退的是“家藏万卷书”，长。就这个，啊，这豆腐房怎么这么可气呀？我这竹子短了，他那书倒长了。曹安，你到后花园去，把那竹子给我连根拔了，快去。这曹安呢，赶忙去拔竹子了。拔完了竹子，又到豆腐房去看了看，又回来。嘿，爷，豆腐房那对子撕了，还没呢。啊，又怎么了？爷，那对子从六言变七言了。嘿，什么词儿呢？嘿，好听。那上联写的是“门对迁科竹短”，五；下联对的是“家藏万卷书长”，有。就这个，嘿，这豆腐房太可气了。我这竹子都短了没了，那书倒还常有。曹安，你现在到豆腐房去，把写对子的人锁来见我，快去。这下子不仅丞相火了，曹安也满肚子不高兴。嘿，大过年的，为了一副对子，我跑了八趟豆腐房了。满腔怒火来到豆腐房门口，开门。开门的人正是谢晋，一见到是曹安，认识。原来是相府管家大人驾到，学生未曾远迎，还请恕罪。废话少说，你们家这副对子是谁写的？正是学生所作。好，不必夸奖。谁夸你了？你知不知道你这副对子闯祸了啊？你三番两次天子耍笑我家相爷，我家相爷为了你这副对子把那竹子都给拔了，现在命我拿锁链把你锁去见他。来，上锁。都谢晋大喝一声，不得无礼，后退下去。这曹安呢，叫小孩这么一喊，可被唬住了。干嘛呀？管家大人，我来问你，我学生可是杀人的凶犯，还是响马强盗？哎，这都不是啊。好，别说我不是杀人凶犯、响马强盗，即便我是杀人凶犯、响马强盗，那也有本地的父母官相照，也碍不着你家相爷。但你家相爷要看我这副对子写的是文才家字体妙，想向我讨教讨教，可以拿拜侠写请帖，我学生以文会友，可以过府一谈。怎么锁我？你这大胆的奴才，可恶的东西，在我豆腐房门口大声喧哗，无理取闹，真是可恶至极。你怎么来的？我走来的。走来的？你给我滚回去。什么东西？哐当，谢晋把门给关了。想不到啊，谢晋不仅练过作诗，还更会骂人呢。刚刚这一串骂铿锵有力，掷地有声啊，把曹安都给骂晕了，扭头回到相府。爷，那人锁来了。还没呢。那你怎么回来了？我让人给骂回来了。啊，谁敢骂你？豆腐渣。啊，胡说，那豆腐渣哪能骂人呢？嘿，爷，那豆腐房的小孩不叫豆腐渣吗？嘿，你这样叫人，还谁不骂你呀？该骂。我怎么这么倒霉？我没这样叫他。爷，是这么回事。曹安把事情的详细说了一遍，丞相一听呢，嘿，这小孩太厉害了。行，曹安，你去拿拜侠写请帖，去请谢晋。丞相真下帖子请谢晋，您说谢晋敢来吗？
还真敢来。这曹安呢，在门外等着了。哟，老远就看到那孩子走过来，一看那小孩穿着打扮，嘿，那真是太可笑了。一个绿靴子、绿袜子、绿裤子、绿袄子，还戴个绿帽子，就跟个青蛙一样。哎，那孩子，你来了。哎，我来了。那行，里头请吧。哎，慢着，你家丞相既然拿拜侠写请帖把我请来，就该大敞仪门，亲自出府迎接才是啊。你如此并非待客之道，咱们后会有期吧。说完谢定就走了。哎，你别走啊，我给您进去问问就是了。您等会儿。曹安赶忙回到府中。爷，那孩子来了。来了，他又要走了。哎，干嘛又走了呢？爷，他说了，您既然拿拜侠写请帖把他请来，就该亲自出府迎接啊。这可怎么办呢？啊，行，我就给那孩子出一个对子的上联，他要是对得上来，我就亲自出府迎接，要不然叫他给我走进来。曹安，你说他是什么穿着打扮？哎呦爷，您别提了啊，那真是太可笑了。一个绿裤子、绿靴子、绿袜子、绿袄子，还戴个绿帽子，就跟个蛤蟆似的。哦，行，这丞相啊，提笔又做了一个对子的上联，交给了曹安。哎，曹安，你可记住一件事。待会儿你碰到的孩子，他要是问起我什么穿着打扮，你可千万不许多说话，知道了吗？快去。哎，爷，我绝对不多说话。这曹安呢，赶忙把对子上联就交给谢晋。谢晋接过来这么一看，这上联写的是出水蛤蟆穿绿袄。啊，取笑了。丞相真坏，好，我就给他写回去。管家大人，我来问你，你家丞相是什么穿着打扮？哎呦，我家丞相今天穿的气派，那是不知道。哎，怎么这下子不知道了？这谢晋一想，没关系，你不说，我学生自知。你家丞相那不过就当朝一品的宰相，不就带个凤冠、霞帔、石榴裙？呸！女人才穿那些呢。我家丞相那是当朝一品的宰相，穿的都是乌纱帽、大红袍。哦，这下联就有了。这谢晋呢，提笔就做了一个下联，交给了曹安。曹安接过，连忙是交给了丞相。丞相拿过来这么一看，这下联对的是落汤螃蟹披红袍。啊，厉害，我说出水蛤蟆穿绿袄，他对落汤螃蟹披红袍。我说他是蛤蟆，他拿我当螃蟹。我说他是活的，他把我给煮了。行，曹安，出府迎接。这丞相真把小孩接进府中了。一路上啊，丞相还不死心，想要拷倒谢晋。哎，孩子，你听我这上联怎么样？这是小犬乍行，嫌路窄。这谢晋一听啊，怎么骂我是小狗啊？丞相，那我给您对大鹏展翅恨天低。啊，好好好，行，哎呦，这丞相一看墙头种着几棵芦苇，哎，小孩，你听我这上联，墙头芦苇，头重脚轻，根底浅，哈哈，你对对，这丞相怎么老骂人？丞相，那我给您对山中竹笋，嘴尖，皮厚，腹中空。我说他根底浅，他骂我腹中空，我成草包子。哎，这丞相一心急呀，出了狠招了。嘿，
小孩，你听我的上联：二元断木在山林，小猴子也敢对句。这谢逊一听，哎，丞相，你怎么直接骂人了？哎，你别误会啊，我这上联的意思是，在山林里头有两只猴子，看人锯木头，就笑想学人伐木，这就是二元断木在山林，小猴子也敢对句。这谢逊一听呢，眼珠一转，哎，有了坏主意了。丞相，您那上联不是二元断木在山林，小猴子也敢对句？那我给您对一马失足淤泥内，老畜生怎能出题？这丞相一听，不，我不出题了。